民进党立委参选人张美惠第一场下乡政见说明会，选择在中区的光复乡来举行。花莲县议会议长张俊是特别出席，并且全程听取张美惠的政见简报。那么张俊表示，张美惠是优质的议员，不畏权势，勇敢质询。他参选立委提出的政见也十分切合花莲的需求，希望民众可以支持。民进党立委参选人张美惠第一场下乡政见说明会选择在中区的光复乡举行，花莲县议会议长张俊特别全程出席。张俊表示，张美惠在议会是优质的议员，不畏强权，勇敢质询。他的参选政见也非常符合花莲的需求，希望民众可以支持。那美惠议员也是一位非常认真问政且实事求是的好议员，那每一次的质询都一针见血啊，总是能够直达问题的核心，让县政府马上纠正错误。那每位议员对于选民服务一定是使命必达，对于县政预算与执行的监督更是吹毛求疵。在他心里国家的预算、人民的血汗钱，那就是不可以浪费滥用。一位议会的精英监督者，那一位仗义执言的代议士，一个不畏强权的民意员，我们应该更要支持他更上一层楼。张俊今天在这里一定要强力的向大家来推荐我们张美惠议员。没有政党的考量，也没有党派之分，只有选贤与能那花莲一定要改变，花莲一定要进步，就是要支持对的人，请大家不分党派全力支持，好不好？好。张美惠参选花莲区域立委，提出了三大亮点、六大面向，共28项政见，涵盖了交通、观光、社福、医疗、农业、产销、教育、文化，还有经济、产业及内政族群等，并且将举办9个场次的乡镇市说明会，要让乡亲了解他参选理念，也希望可以争取选民的认同和支持。谢瑞慧，光复乡报道。